伤。我没事，你快去救二郎，二郎有危险。放心吧，哥，我们出去救他了。走。百里二郎，百里二郎，快！百里二郎在这儿，别让他跑了。臭小子，敢骗我！杀他！齐掌门，四爷去救他了，我去追天灯道人。高秉烛，我都做得太险了。没事了，没事，我们回家。嗯，高秉烛呢？他去追天灯道人了。北京，先护送齐娘他们回去。是。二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